我的名字叫王子涵，我要给大家朗诵的是一首诗和一个绕口令：破锅和破锣。墙上有面破锣，地上有只破锅，床上有条破裤，桌上有块破布。破锅怕破锣打破锅，破裤要破布补破裤。李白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